菜刀铲断高丽菜，再来两颗蛋。当黯然销魂的羌绒味出现时，我用灵犀一指放入所有配料。文武婆快炒！当炒饭完成后，哈哈哈，敲碎焦糖，最后焦糖炒饭浪漫的结合，料理医生独家台湾一号浪漫焦糖炒饭完成。现在是上午10:13。现在明明就中午12点啊！从现在开始，我们是要分钟的朋友。哎，我们才刚认识吧？做羹要讲究火候，火候不到，寸口难调。所以这一集要做羹汤吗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做任何事情都有保存期限。好好听人说话。鲍鱼会过期，账单会过期，就连月经也。过期，谁帮我把王家卫的 B 剧院关掉？跟上。首先，中华料理中的蛋炒饭，第一个步骤就是先用雪影刀法切好洋葱。快刀斩断高丽菜，月面切开红萝卜，接着准备好姜末 ，fire！ 看准时机，将麻油和姜蓉放入煎锅中，文火半炒，再来两颗蛋。当黯然销魂的羌绒味出现时，我用灵犀一指放入所有配料。文武婆快炒！是时候加入米饭了。来，老王家的酱油跟包租公借的鸡粉一起拌炒。等等，让我们将画面倒带至15分钟前。在我切好所有配料的同时，我用了多重影分身之术，准备好了甜蜜焦糖来下下糖。来，炒，炒至变色后，放凉它。当炒饭完成后，哈哈哈，敲碎焦糖。最后，焦糖与炒饭浪漫的结合，料理医生独家台湾一号浪漫焦糖炒饭完成。过手如登山，一步一重天，舌尖上的终极，碍于心之排拒。那如果有接到满意度电话，请记得帮我们按满分10分哦，谢谢光临。轰隆隆隆隆隆隆，冲冲冲冲，那风引擎发动，引擎发动，一瞬间踩下油门，吹落清风，乘风冲。让窗外的风吹动每一个毛孔，我是竹叶最稀有的品种，让看到的人以为是梦。
都是穿这么辣在卖地瓜，真的、啊，真的，哎呦，穿这样卖地瓜球，近期爆红的原因是因为他，我们已经看到爆的部分，对，已经看到了。等一下，可是这个不是什么珍珠奶茶，这是地瓜球。地瓜球，那地瓜球到底在哪里？我到目前为止没有看到地瓜球。地瓜球在哪？对，它这个是乳香地瓜球啊。什么？真的是网络上人家看起来是在卖山东大馒头的。哎，没有，我觉得应该是青蛙撞奶吧。欢迎贝拉。贝拉。哎，真的是现场在操作的。对呀，而且我超爱地瓜球的。老板娘本人呢？那个那个，他架起来，对，这个就地瓜球，有没有看到？啊，边边是地瓜球。请问这个老板娘，平常真的都是穿这么辣在卖？真的？真的。哎呦，你穿这样卖地瓜球？哎有啦，你看到的照片吗？哎，你这个该不会是在大甲那边吧？对，我看过你。真的，建哥，你我在上班的时候看过你。哎呀，大甲的那个我们的那个镇南宫啊。对。这个老板娘很可爱。好可爱啊！她是因为一场很严重的职场性骚扰，最后突然间她变成老板娘。有这个故事啊？对，就是我19岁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去我老公的摊位买地瓜球嘛。然后他因为上班，他都会喝酒，然后他就借着他的酒意搭讪我，然后我们就聊着聊着，我们就在一起。跟他也喝一杯嘛，对不对？阿尼亚兄太好把了嘛，对呀，那个叫喝出力啊，那也很好聊了哈。两个人是因为聊得来是吧？就聊得来，然后过一阵子我们就在一起这样。对，你在一起以后，然后你就直接这一摊就轮到你来顾他，认真去喝他的酒。喝酒？没有啊，他不会乱跑去喝酒啦，他都在我旁边。哦，所以他喝酒的时候就除了跟我妈喝，他不会乱跑。因为老公娶了一个正妹，对不对？来当老板娘啊！你在那做生意，他心里想：哎呦，我以前在这里认识他，直接就处理了，会不会有一些这个根本就是啊？譬如说重机骑士，对啊，醉翁之意不在酒，他根本就来看你的。就最近爆红之后，就很多重机骑士啊，从南部啊或是北部就会骑欧多拜来我们这里朝圣，特别对，就是所以你这边是一个打卡的景点。对，就是除了来买地瓜球的，他们还会就是想要邀请我坐在他们的机车上，跟他们合照打卡。他有这种服务吗？你这样子，老公有一天会哎那 keep 退兵啊？哎，不会，冲上来不会啊，不会。啊，生意有比以前好很多。哦，有，确实有。那要多买几袋才行啊，才能拍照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对你有这个这样目标吗？就比如说买两袋，就是。至少要行销个25块嘛，对不对？买五张以上的话，这是偶像艺人。对，我们买一张 CD， 我们是签名。对呀，买3张我们可以合照。对对对对对，买10张我们可以拥抱。对对对对对，这个做法跟槟榔摊好像差不多。对了，这样也好玩呢，对不对？不然那重机骑士多买一点。然后现在智商费通通啊赚的钱。对啊，我老公就笑说，现在赚的钱都拿来。不会，但这个痔疮费也没有多少，对啊，因为布料很少，也偏热哎，偏热，就是以前啊，可能上班不会天天化妆，但是现在太多人来跟我拍照了，必须要打扮，就会每天化妆。哦，还有人在你摊位前面，这扑街啊！对啊，就是因为他。就来来回回骑了很多趟，然后我也看了他很多次，然后我就在工作，我就低头工作，然后就听到砰了一声，哦，特别是低头的 moment， 因为你又低头工作，那吓到。那天我听到一个超无聊的笑话，但是我笑了，哎，是这样。啊，宪哥，你知道吗？那一天有一个人在我面前勒残，但是我都没有扶他起来。我说：“小朋友，你怎么不扶他起来？”因为在我面前勒残那个人是农夫。哎，蛮可爱的，蛮可爱的。干么喝酒？喝酒啊！还喝酒？喝酒？干么喝酒？对啊，农夫就是勒残啊。没错啊，没错啊。哦，好，没事。那个炉火准备起来哈！来来来来来。开始了哈！来，开麦了哈！我不会唱，你不会唱，你不会唱。